青社畜的旅行日记韩国篇呢。跟韩国姐姐在汉南公园的午饭，吃光光。饭后当然得补充咖啡因了。혹시여길지나갔을지도몰라하루온종일흥건안리의一家服装店이길에서울고있을지도몰라내마음이두근두근남긴손쿠쿠도买了三条裤子晚上跟另一个朋友来我们带去烤肉조금기다려줘숨바꼭질같은사랑아찾았던너看辉煌宏大的街边公演，跟朋友来去皮亚塔，完蛋了，行李超了，过海关了，是波波了。下了飞机又要变回东京社畜了呢。